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没事吧？啊，哎，能不能行啊？啊？你真漂亮。你少来！电视机里有监控。什么？电视机里有监控。我就跟你说让你少喝点儿，你都不能喝，你看看你，臭死了！怎么？嫌弃我？我就是嫌弃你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可就是我合法的媳妇儿。行了，别折腾我了，哎，求你了，你别折腾我了，你今天都累了，我讨厌。去，洗澡去啊！去，哎，慢点。我告诉你们，志海临死前能把手指头交给张猛，就冲这一点，我死都相信张猛是兄弟。找到王宝强以后，不管他说什么，你都不许和任何人说。这事只有我们俩知道。你为什么要在结婚人来之前偷偷溜走？你要有证据证明是张松林告的密，怎么处置他，随你便。我们走。别忘了，在徐志久和张猛的眼里，你已经死了。你远远比不上张猛，凭智慧，你更不是他的对手。把你和张猛留在我这儿，最终张猛一定逃跑，死的一定是你。
许志强算的这笔账，你不会现在还没看明白吧？你应该好好的想一想，是吧？我告诉你，从我第一次见着你，我就觉得你不是我们道上人。我们这些人见过生死，舔着刀口长大的，你身上的味儿不对。我知道，我看见了，那个姑娘白白的，眼睛大大的，谁看见谁迷糊啊？宋林，你接着说。瓦西洛夫，你要觉得是我告的密，你就一枪崩了我吧！你好好想想，怎么可能是我呢？是我的话，我会回来吗？天底下有那样的傻子吗？但是我用我的人头担保，内鬼就是张某。张某，真够狠的，差点害死老子。你给我记着，只要有我张松林在一天，你就他妈不得好死。许志强，你也给老子等着！跟你这么多年，说不管我就不管我了，老子非得让你知道，到底谁才是内鬼。老板，什么安排？这是给你的。什么意思？你不是一直怀疑张猛是内鬼吗？我说过，时机成熟了，我会告诉你怎么做。把你从训练营接回来，就是为了让你完成这件事。你的意思是让我杀了张猛？不，干掉张猛是徐志强的事。白天在教堂，你不是都看到了吗？张猛的新婚妻子，也许他会告诉你张猛的真实身份。明白。你心里清楚，正面交锋你不是张猛的对手。可是让一个女人开口，你总能做得到吧？可是这么做，我有什么好处啊？你还有选择吗？在徐志强他们的眼里，你就是内鬼，而且你死了。你现在必须想办法证明
张猛才是内鬼，这样徐志强就会杀了张猛，然后我再让徐志强消失。到那个时候，徐志强的加工厂以及我和徐志强的运枪生意，就全都是你的了。一言为定。你好，别动，枪上了膛了。张松林，天哪，你没死？对，我没死，我还有事没做完呢，死不了。要是强哥和张猛知道你还活着，他们俩肯定特别开心。少废话，开车。开车。开车去哪儿啊？去我和张猛家吧，我们俩刚结婚，你肯定不知道，现在是两口子了。去家里喝一杯去。我什么都知道，少废话，把手机给我。快！开车。下来。小哥，琳琳不见了，家里跟医院我都找过了。好。
你们给我记着，都给我活着回来。是。是。你说的都是我知道的，说点我不知道的。张猛的真实身份是什么？我知道的我都告诉你了，你自己不相信我，我有什么办法？不过我劝你一句，张猛是什么人？你这段时间跟他接触，你是知道的。你要是不放了我，他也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你这就叫引火烧身，你知道吗？拿张猛吓我呀！你以为我怕吗？你要干嘛？我这有一段录音，是张猛的高中同学王宝江的弟弟王宝林说的话，他能证明张猛说的都是假的。闹了半天你不认识我哥呀？那你来看他干嘛呀？我不认识你哥，我大哥认识。我大哥跟你哥关系特别好，让我来看看。你说的这个叫张猛啊，我怎么不认识啊？这可不对。我从小到大跟我哥形影不离，什么他的同学啊、朋友啊，那就没有一个我不认识的。以前当兵的，复员了之后没工作，还帮你哥拉过走私车呢。这个他妈扯淡！给我哥开走私车那个一直是我四舅。爱信不信，我跟你说，现在骗子多，你们别让人给忽悠了。是来，强哥，怎么样？玲玲找到了吗？没联系上，强哥，玲玲可能出事了。你别着急，咱们一点一点捋。玲玲在俄罗斯有朋友吗？应该是没有。他就算是有，他们出去玩，他也会告诉我一声。他现在电话都已经关机了。哥，现在都后半夜2点多了，布拉格维申斯克所有的餐馆、酒店早都关门了。琳琳姐不可能在外面玩，要不然，咱们报警吧。张萌，琳琳要真出了事儿，肯定是因为你。你是张猛的妻子，不可能什么都不知道。说吧。张松林，你搞错了，你这段录音就应该给许志强和瓦西洛夫听，你不应该给我听。我从来就没有关心过你们这些破事儿。前2天我到瓦西洛夫那儿给他道歉，本来以为他会痛骂我一顿，恰恰相反，他对我的态度非常的热情，我当时就觉得不对劲儿。我觉得他心里有别的算计。果然，杀他的人、炸他的车，他都可以一笑了之，唯独运枪这件事儿，他耿耿于怀，一直放不下，非要弄个水落石出不可。强哥，你的意思是说，瓦西洛夫还在怀疑我？
怀疑我是内鬼。再说了，这段录音它能代表什么？我怎么知道你不是随便找一个人录一段，来陷害张猛？就凭这段录音，你想害他，你没戏。所以在你说出张猛的真正身份之前，我不可能把他给别人听。我也知道，许志强和瓦西洛夫都会怀疑这段录音的真实性。对啊，是个正常人他都会怀疑的。现在听风就是雨的傻子还有吗？但是我也知道，如果张猛知道了这份录音的存在，他有可能会杀我灭口，对吗？你们3个人，苏黎死了，石磊是个孩子，你的嫌疑最大。强哥，你也这么想吗？我怎么可能怀疑你？松林不是到王宝江那儿已经核实过了吗？你什么毛病都没有。可问题是，我了解你，瓦西洛夫他不了解你，更何况你还有当过兵的历史。瓦西洛夫要查我，他可以冲我来，他能找琳琳，他算什么本事？冲你来，他能占到便宜吗？上次在他那儿，你和琳琳没给他一点机会。我明白了，瓦西洛夫想通过琳琳的嘴得到他想要的一切。如果真是瓦西洛夫绑架了琳琳，这就是他的目的。那不一定。据我对他的了解，张猛也许可能根本就不在乎，因为这段录音它是假的，假的他就真不了。这段录音，只有我知道，它肯定是真的，真的他也假不了。呵呵，瓦西洛夫以为我是内鬼，把我折磨得半死，好不容易跑出来了，又差点被打死。这他妈都是张猛害的！你说我能放过他吗？张松林，你要是真的恨他，你恨张猛，你就找把枪，你暗地里你一枪崩了他。你弄得这么费劲干什么？问题是，我们没有证据能证明是瓦西洛夫绑架了琳琳。他手下那么多人，谁干的，咱们都无从查起。舅舅，我发现你现在办事怎么总是磨磨唧唧的呢？咱们在这瞎分析有什么用？这事儿就是瓦西洛夫干的，咱们应该现在就管他要人才。要什么人？有证据吗？滚蛋！我不能那么干，那么干我就更说不清楚了。那叫什么事儿啊？那叫打黑枪，那不是我张松林干的事儿。只要你说出张猛的真实身份，你放心，不用我动手，有人会杀了他。行，那我也见识见识，你到底有多大本事？那么硬吗？啊！我告诉你，别逼我，
听见了吗？不管发生什么情况，都不要开枪，按计划办。我等你信号。张梦，你太莽撞了，为什么要这么做？琳琳失踪了。什么？张梦，我向你保证，蓝琳琳不在这，请你相信我。张苏林没有死。因为我在你和蓝琳琳的婚礼上看见他了。你怎么会确定一定是他呢？张松林复活以后，一直到他出现在你和蓝琳琳的婚礼现场。在这段时间里，他的行踪是个谜。我猜他很有可能被我父亲送到了一个神秘的地方。什么神秘的地方？可能是一个训练基地，是秘密训练恐怖分子的，但我不知道它的具体位置。张松林在哪儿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现在就想知道蓝琳琳在哪儿。看来我说的还不够清楚。事情的经过是这样的，因为我的父亲他认为徐志强是个很难驯服的角色，而且非常危险。小楼游戏中，马小丽被射杀，运枪失败以后，张松林又被射杀。徐志强他肯定怀恨在心，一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我的父亲是担心以后徐志强会报复，直接危及到他的生命，所以救活他以后，我父亲没有交给徐志强，而是把他送到了训练营。瓦西洛夫想借张松林的手除掉许志强。
不会那么简单。这次运枪失败，很显然是出现了内鬼，是许志强这方出现了内鬼。张松林他一直在怀疑你，而我的父亲想除掉许志强，最大的障碍也是你，所以才会。所以，绑架兰琳琳只是瓦西洛夫跟张松林的计划之一。只要琳琳说出对我不利的证据，你的父亲就可以确定我是内鬼，就可以借助许志强的刀把我杀掉，对吗？你说的非常正确。我的父亲非常的清楚，如果没有他的帮助，仅凭张松林一个人的本事，很难在兰琳琳那里得到有价值的东西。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？你指什么呀？我指你和兰琳琳。我张猛就是从中国临河越狱跑到你们俄罗斯来的一个逃犯。我的妻子是兰琳琳，我现在只想知道她在哪儿，她是不是安全的？兰琳琳暂时是安全的，没有我父亲的指令，张松林他不敢对兰琳琳下手。所以我要说的是，从现在开始你必须听我的。你现在什么都不要做，因为你的目标太大了，一旦暴露，兰琳琳就会很危险。我不希望看到这样的结果。还有，我帮你。舅舅，这时间又过了这么久，猛哥怎么还没有消息啊？我做好了，没有张猛的信号，谁也不许动。丽丽啊，我想问你个问题。你为什么会背叛自己的父亲，反过来帮助我呢？我的理由是，此时此刻，我需要和你一起战斗。就像我们彼此曾经在部队的战友一样吗？张猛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：你出生入死是为了什么？我为爱情，你呢？我为国家。
老瓦，这个兰陵人跟张猛一样，粪坑里的石头又臭又硬，正经话一句不说，气人的话一套一套的，而且气焰还挺嚣张，怎么办？我对你非常失望。如果你不能让兰陵林开口，你就得回到训练营去，永远不能露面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你别着急，给我点时间。现在根本没有时间了，张松林。兰陵林是中国政府公派的交流医生，他的失踪会引起中俄两国的高度重视。还有张猛，他要是向警察局报案，俄罗斯国家内务部就会插手调查，会给我们带来天大的麻烦。那我怎么办？我把他放了？可以，放了兰陵林，你就得死。这个道理你就是在渔村也不会不明白吧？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，那我怎么办啊？天黑之前，无论你用什么办法，都必须让兰陵林开口，否则就把兰陵林做掉。